好，现在呢要为各位解说的呢，这个叫做神灯预言啊，神灯预言。那这个神灯预言的这个版本呢，是跟这个消失的自由女神呢，其实是类似的啊，类似的这个方法。但是呢，它比这个自由女神呢要多了一个不同的效果，就是预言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来解说一下。神灯预言呢，它的表演方式。首先呢，这个我们这个卡片呢有很多张，然后呢你会发现呢，这个神灯巨人上面呢会有手上会有拿着一张扑克牌，这个是要做预言的这个表演。然后呢，他另外还有一张是手上没有拿东西的啊，没有拿扑克牌的。然后还有一张呢是没有巨人的啊，只有烟雾而已啊。那接下来还有一个半张的半张的。那它的组合方式呢，就是呢，比如说这4张卡片呢，有拿扑克牌图案的卡片呢，先叠起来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个没有拿扑克牌的叠上面。那这个呢，可以先不用管它，没关系。把这个半张的呢，卡片呢叠上去。那这样看起来呢，这个就跟这一张呢是很雷同的，只不过这个是伪装起来的是半张组合起来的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这个还有副橡皮筋，橡皮筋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把橡皮筋呢绑在这个卡片呢交接的地方，因为它这个有一半嘛，观众会发现这个是伪装的，所以我们把它用橡皮筋呢绑在这个刚好交接的地方，把它呢这个盖住呢这个一半的。那基本上呢，我们是有附2条，如果觉得要把2条都放上去呢，其实也是可以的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首先呢，跟观众讲说，我这边呢有好几张卡片是一个神灯，神灯介绍一下。好，那这一张其实是要给观众看的，就是误导观众表示呢，好像这一叠卡片呢，全部都是这个样子的都是这个样子的图案那现在呢，第一个表演没有用到扑克牌，直接呢这样就可以表演，就说这个神灯这个是我们先把这个卡片呢。这样拨一张上来，然后呢，要把它反过来，之后呢，把它呢抽出来，抽出来的时候呢，其实它就是会有出现这个，但是不可以让观众看到，让抽出来，放在这边，剩下的还是一样，就是神灯，然后呢，接下来。把它放在手上，给观众看一下，神灯在这边。然后呢，问他，这个神灯的巨人要怎样才会出现？大部分的人都知道，就是要摩擦这个神灯，摩擦一下，巨人就出现了。这是第一个效果，就是摩擦这个神灯，然后变出这个巨人，接下来呢，就要搭配这个扑克牌。好，接下来的这一张呢，卡片呢，实际上呢，它是有拿了一张黑桃 A， 好，所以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有准备一副牌。那这个牌呢，我们就是要让观众去选到黑桃 A， 因为我们接下来要做一个预言。好，
那首先呢，我要用比较简单的方法来示范表演，如何让观众选到黑桃 A。好，首先我们要先做一个洗牌的动作。这个洗牌的动作呢，重点就是不可以去移动到这一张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先从中间，好，先从中间抽出一些牌，然后呢做洗牌的动作，洗牌的动作。好，接下来第二次呢，你要跟观众讲说，等一下我会继续洗牌，然后你觉得可以的时候你就喊停。可是呢，你第二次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，要抽后半部，抽后半部，好，然后呢，开始呢做洗牌的动作。可是如果你这样子洗的话呢，其实这个黑桃 A 是不会被移动到的，都会是这个位置。好，然后呢，请观众喊停。好，观众喊停的时候呢，你就给他看一下，就说你选的是这一张黑桃 A， 好，放在这里。好，你选的黑桃 A 放在这里。好，也可以打开了。好，那接下来你跟这个原则上还是不要打开来，给观众看就好，给观众看就好。好，这个时候魔术师是不知道的，就是给观众看，就说你选了一张牌，你选了一张牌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你跟观众讲说，这个跟刚刚一样，这是神灯嘛，然后呢，请观众在这里签名，在这个卡片上签名，做记号。签完名之后呢，就把这个卡片这样拨起来，拨起来，然后呢，反过来，手呢要握在，手要握在这个橡皮筋的这个两边，以防呢这个半张的卡片呢跑掉位置，先把它拨起来，拨起来之后要记得签名哦，拨起来，然后反过来，慢慢的抽出来。放在旁边，然后呢，拿着。接下来，摩擦一下神灯，一样，会出现一个巨人。然后呢，跟观众讲说，你刚刚是选了一张牌，看一下你选的是什么？黑桃 A。打开这个手指，好，没错，预言正确。黑桃 A。